红班长喜得贵司，他的朋友，他的战友。今天咱这场演出是送的啊，是吉林的一个战友，一个好朋友送的这场演出。今天家里来客人哈，要把这胡同扫扫，扫干净点。老娘来看你啦！老娘来看你啦！你看，嫂，呀，老娘，我这包的真够大，你看，真的吧？谢谢老姥姥。老娘，用啥都把钱压到他底下头底下啊！他妈今天早上怎么来这儿找了个书人要珍珠，不知道因为啥要珍珠。把钱有钱花。哦，把钱压有钱花。嗯，要孩子书珍珠是叫孩子上上大学。奶奶，哎，别回家，红包，这位。看这家里有钱花没呢？睁开眼了，这样，吃吃来。我是嫂子嘞。嫂子，来吧，宝贝儿，这进去了哈，蛋仔。哎呀，好了。龙露出红红的光景，好听的歌儿传达了浓浓的深情。来，月光明了，彩虹亮了，明天的日子呀，生活的花朵是我们的笑容。俺这边请辣椒没钱儿，我要是那寓意好处。不用拿起东西，太客气了，还看他的鸡蛋。走屋来。因为有你不会黑，给我快乐。婆婆，你先进去，婆婆，你俩各走屋来。给我翅膀，让我可以翱翔，给我力量，是你让我变坚强，不怕受伤，因为有你在身旁，你的笑，你的泪，是我逐梦路上最美的太阳。来，大家可以往前来一点啊！一边欣赏演这个演出，一边呢给您带来全力的喜糖来送给大家。来。你俩都多大？22米，还有15。啊，你来有。
大路也宽阔。啊，这会儿你也吃上了吗？忙了一大回来，没吃饭呢。不吃饭也高兴。真这样，人家真是这样式，主要人家这车都来到咱家来，亲戚朋友都来给咱这个当喜了，是不是啊？你到时候给我打个电话，给人家说说，都来到咱家来，你照顾不到的地方，都多多给他帮着去啊。走，我知道。